大家好，我叫建廷，我想分享一下我的一个故事。3个月前，我交了一个女朋友。有一天，我跟她妈妈第一次见面，于是她问我休闲娱乐是什么，我就回答生存游戏。她妈妈说我长那么高，又玩生存游戏，一定有暴力倾向。暴力倾向有吗？摔什么枪？回去坐好，枪口不要对人。为了证明我没有暴力倾向，等一下会有对比，让他妈妈知道他对生存游戏的误会有多深。看你要10.5还是11？站好。Go。等一下，黄浩，问一下哦，你对那个建廷他那个生存游戏场上的表现怎么样？建廷啊，好了吗？还有哦，还有哦，靠北按摩就跑去哪里？还有哦，还有哦，干你两个鸡巴耶！跑去哪里？哎，斌哥，我问一下，那个你平常看建廷他都怎么打生存的？建廷，嘿，对，建廷吗？对。然后进到 F1，就看到你 K1 后面带着我就转过来。哎，小熊，嘿，我问一下，那个你平常都有跟建廷在打吗？有啊有啊，我跟他很好啊。哦，那建廷他平常下场的感觉是怎样？怎么样哦？想要。它便宜归便宜，但我他妈的怎么可能有暴力倾向？干！